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昌哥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九月的时候发生的故事。就是我九月的时候，我是在医院的这个新生儿病房，那就是照顾那些可能刚出生，那有一些些感染或者是有一些些小问题的小朋友。那些新生儿非常的可爱，所以九月的时候整个就是一种非常疗愈的那种环境。然后又刚好九月的前半又是跟鬼月有点重叠到，所以导致可能有一些妈妈不想要在那时候生小孩，所以病人非常的少，所以九月前半就过得还蛮轻松蛮悠闲的。不过等到鬼月一过，开始生的小孩数量慢慢增加，那我们病房的小孩数目也越来越多，那有时候甚至一天会有那种大爆炸的状况。那通常一天大爆炸代表生很多嘛，我们就很无聊，我们会去翻一下看一下是不是今天又是农民历写的好日子。果然一翻开，哦，今日宜生子，就想说哦好 OK， 然后就乖乖的把病人接好接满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我们老师也跟我们分享说，其实每年大概十月、十一月、十二月这一段时间，小孩数都还蛮多的，可能大家就会比较忙，然后要我们思考为什么，然后想一下，其实也蛮容易理解的嘛。因为古人说怀胎十月，就是指一个妇女她可能怀孕十个月之后，准备就要把小孩生下来，那你就把十到十二月往前推十个月，那就哦，大概是所谓的圣诞假期呀、过年啊、西洋情人节啊，都是一些传说中很浪漫的节日嘛。那很浪漫节日，男生女生呢就会做一些害羞的事情，然后小孩子就会选择在十月到十二月的时候蹦出来的哦。好，了解了解。所以就是每年的十到十二月可能就是小孩子特别多的一个时期，当然也不一定啦，只是推论起来还蛮合理的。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帮新生儿做这个身体检查，其实也是蛮有趣的一件事情。因为一个刚出生的新生儿，我们会先帮他做身体的评估，然后等到他出院前会再评估一次。那有一件非常重要的评估项目，就是所谓的心杂音还有肺部的呼吸声。因为有些小朋友可能有一些先天性的心脏病，那我们就会听到心杂音，可能就之后就要转介做后续的处理，又或者是他可能有所谓的开放性的动脉导管，那我们也会听到心杂音。对，不过这不是重点，重点就是我们必须非常清楚的听到他的心音，才有可能去辨别心杂音。可在一个小朋友身上是非常困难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小朋友是一种非常爱哭的生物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假如你去碰他、去动他，他稍微一不舒服就会大哭，然后一大哭，你听诊器摆上去，你一定什么都听不到，就是听到大哭的声音，自己耳膜都快破掉了。所以每次检查一个小朋友，第一件事就是什么事都先不要做，第一件事就是赶快趁他还没哭之前，偷偷的就把他的棉被掀掉，然后把他的衣服扒开，然后轻轻的把听诊器放上去，然后就很快的确认完就有没有心杂音，跟听完肺部的呼吸声之后，接下来就可以松一口气了。接下来你爱怎么哭都没关系。对，接下来就反正就把听诊器翻一翻，就开始做一些比较大的动作检查。然后大部分小孩这时候都会哭啦，对啊，哭其实也不是什么坏事，因为他哭的时候嘴巴就会张开，嘴巴张开刚好啊，就看你的喉咙啊，那看你的上颚，看有没有唇腭裂啊等等的。对，然后做完之后，其实你就把小孩稍微安抚一下，他们就很可爱的，就是又会不哭了，就继续睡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其实帮小孩做这个身体检查还是蛮有趣的啊。重点就是你要在他还没哭的时候，赶快把该听的都听一听，然后才可以继续做接下来的动作。所以这跟检查当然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对，就还蛮有趣的。刚好是一些九月的时候发生一些小故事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么这集就先这样咯，大家拜拜。